各位好，今天我要跟各位分享的题目是星期天的信徒。有一群工作殷勤的小鬼在一起商量，要选一天休假。有的小鬼建议休息周末，大家立刻就反对，因为周末生意好，许多人忙着犯罪。有个小鬼建议休息周日，又有人反对，因为星期天要忙着拦主人上教堂。有小鬼建议休息周一，还是有反对的，因为周一要引诱牧师犯罪。其他的周日也是有事情要做，最后大家决定不能休假。魔鬼最厉害的伎俩之一，就是叫人只做星期天的信徒。何必太认真呢？只要心中有上帝，事事不逾矩，不就好了？若是这样，信与不信又有什么差别？一些人周日坐在教堂里，心里想的跟打高尔夫球的人都是一样，又有什么区别呢？圣经告诉我们，基督徒不是选一些时候去做，而是天天都要生活出来。比如说在历代志上23:30告诉我们说，天天早晚站立称谢神。每天你花多少时间祷告？2分钟的祷告是很难遇见上帝的。许多人说没有神，结果信徒也受到影响，认为祷告没用。这是他们没有花功夫去寻求神，没有祷告蒙应允的经历。回教徒一天5次跪下祷告，他们这种的执着应该叫我们基督徒汗颜。第二，在使徒行传17:11看到他们是天天考察圣经。不读书不要想进大学的门，恐怕连小学都毕不了业。同样的，不研究圣经，不要想进天国的门。神的旨意都已经明写在圣经上了，我们必须明白神的话，才能够遵照的去行。对于上网逛街购物，我们兴趣不减，但是有时我们对神的话却没有胃口，难怪遇到困难的时候我们就失去了信心。第三，在历代志上16:23那里说天天传扬神的救恩。人若不肯运动，身上什么问题都会出来的，胃痛、腹痛、头痛、脚痛，无处不痛。同样的，基督徒若不为主做见证，就会遇到各样的困难，毫无喜乐。教会如果不传福音，就会纷争结党，彼此相斗。还有不少基督徒认为传福音是传道人的事啊，但是牧师不能够替你运动啊。眼看到许多传异端的人，他们是何等的热心，基督徒却星期天躲在教堂里自我安慰，那么这样的信仰又有什么意义呢？使徒保罗他说，为教会挂心的事天天压在我的身上。我们真的是需要一批人肯站在破口来防堵，天天为教会恳切的祷告，免得我们大家都上了魔鬼的当，变成了星期天的信徒。愿神提醒我们，谢谢。